我是大光了，很多人说想看惠州地铁附近的一个楼盘，那现在的话，我们就在惠州惠阳的白银新城片区，然后的话，这边的话离深圳平山那边1.8公里，离那个沙田站的话是3.5公里。如果说白银站这边开通了的话，也就是几百米的一个距离。刚才我们登记了，那我们就不登记了，我们现在直接去看一下它的一个沙盘。每天的话，我都是来的比较早的哈，所以说售楼部没有多少人，对吧？可以看一下，这里的话就是它的整一个沙盘，上面吊的这个水晶灯非常的大气，是不是？你看它的沙盘的话，以为是只有3栋，其实的话，它是因为这3栋是在卖的，前面的话它是分了1期、2期开发的，是不是？它这里的话，整个园林是一体的，而且的话是一个品质大盘来着。然后的话，它现在的话只有2个户型，我们现在直接去看一下吧。好的，已经上房子这里来了，2梯4户的格局，而且的话户型都不大，非常的良心。看一下这一扇采光的仓库是不是还是非常良心的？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一个100平米的南北通双阳台，这边的话一扇采光仓库，虽然是公共区，但是没有任何设备，这一点的话也是非常的令人爽，对吧？那进门呢，右手边呢就是一整体的一个鞋柜的位置，左手边呢就是一个3.8米开间的一个客厅，这一点的话还是非常良心的。然后这边是北向的阳台，北向的阳台的话，它是看园林的，整一个园林视野的话非常的不错哈。可以看到的话，它的那个小区的话还是非常大的，是吧？我们再看一下它的餐厅，餐厅的话是2.8米的一个开间，然后还连接着一个生活阳台，打开来2扇大推拉窗，打开来就可以南北对流，是不是？其实的话，100平米是没有这么挨马路的哈，离马路的话会更远一点。虽然这边的话是有一点点遮挡，对吧？被前面的一个小户型遮挡住了一点点，是不是？但这里的话，问题不是特别严重，因为它有北面的阳台。看一下它的厨房，厨房的话，这2扇大的采光窗户，我觉得拍了这么多房子都是非常少见的。然后的话，像这个厨房的话，这里是冰箱的1流位置。那这个厨房的大小呢，我觉得中规中矩，可能有一些人会觉得偏小，但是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够用，是不是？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洗手间，洗手间的话，3档式的钢丝分离，这个淋浴间前送的飘台，还是这么大的一扇采光窗户。你会发现的话，它有很多优点，很多细节都是别的开发商不具备的，对吧？那这旁边是一个儿童房，儿童房的空间也足够了。大仓库的话也是前开的，基本上一个前开的一个仓库，这边还打了一个鞋柜在这边，是不是？那这边呢，也是这边可以做长辈间，朝正南的一个朝向，阳光就这样洒进来了，对吧？最后看一下主人房，主人房的话，这空间的话完全没有任何问题。来感受一下它的洗手间，这个洗手间的话是非常宽阔的哈。是不是一伸手，对吧？然后的话，整2扇大窗户在这里还是非常爽的，而且的话，像这里的话，一个 L 型的一个长角衣柜，是不是朝正南的一个方向，阳光洒进来，铺在这个窗帘上。那一套房子看完了，其实这个户型的话，优点不需要多说，肉眼可见，在市场上可以说是绝版的了，是不是？它做成这个样子，可以说它的优点非常突出。当然，有人可能会吐槽这个楼盘的价格有一点贵，但是不要忘了，它的开发商是带装修的，它的装修的话可以说是整个市面上最良心的装修之一。那下一期节目呢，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它的一个装修标准。好，我是大光人，关注我，带你看遍惠州所有的房子。